安理会最终未能达成最广泛的一致，这令人遗憾。国际社会普遍希望尽快实现停火，这也是中方的强烈期待。我们认为，在推动停火止战的同时，安理会也应本着积极、务实和建设性态度，并行不悖地应对好。 人道危机，中方对有关决议草案投赞成票，根本出发点是推动国际社会高度重视乌克兰人道局势，呼吁有关当事方就人道问题加强协调，切实保护平民，特别是妇女、儿童等脆弱群体的安全。